伫遐咧来甲伊请教足侪问题咧。嘛有咧人嘛捌请问即个舍利弗讲吼，哇，有当时人总伫伊面头前摆迄个99捆的鸡花啦，敢若摆一捆的真花啦，摆伫遐，咧问舍利弗讲过一无是真的啊？今仔日咱来看花嘛是呢，鸡花做到有够真呢。有当时你试无去甲摸毋知影是真的啊假，用看嘛看袂出来呢。舍利弗讲无要紧，咱直接讲我话咧等下我再甲你回答。等下咱一个舍利弗就知影讲过一个是真的啊。伊就甲讲，伊遐迄份就是啊。为什么你才会知影？为什么你才会知影？舍利弗才有迄种智慧去对人。为什么伊才会知？伊着注意观察咯，看有迄个叶仔无啦，看有迄个蜜蜂无啦。这蜜蜂甲叶仔会去饲迄个鸡花袂吼？敢若真诶花，伊会飞去叶仔甲皮看有味无，甲树看有味无安尼吼。所以敢若看观察就知影，迄份有蜜蜂活去，有即种叶仔活去，剩诶大部分拢无。伊就讲迄份是真诶，所以逐个真正钦佩舍利弗的智慧。这个失败女王咧，就将伊个问题咧提出来甲问啊。结果咧，舍利弗讲感觉互伊足满意的。过来咧，看伊讲，哎哟，这咧服侍舍利弗的人，因咧穿迄个衫啦，这迄个规则啦，互伊感觉讲，哎哟，伫你四周的人有够福气呢。因逐日拢总会当伫你的四周，伊听你智慧的话。我对远迢来一年才来几礼拜若听。敢若会当即几礼拜听你智慧话，其他我就无机会当听着啊。所以咧，圣经描写讲失败女王讲钦佩甲安怎？讲钦佩舍利弗王呢？钦佩甲讲魂不附体啦。什么叫做魂不附体？迄着描写甲有够形容啊！惊到安尼魂不附体，讲敢有人遐有智慧的才有遮福气啊！逐工你跟随你的人，遮拢有福气，拢会当听着你智慧的话。我远来咱一年才来几礼拜尔，会当听着。所以要走的是讲，哎哟，你四周的人够有福气啊！会当不是听着你智慧的话。所以咧，失败女王足钦佩舍利弗我会记得我还佫读新南伊的时，我住伫即个屏东迄个北古子啊遐。迄阵搁了咧读新南伊嘛，袂结婚迄阵一个迄个，即摆牧师娘啦，拄仔去美港找伊朋友啦，要倒转去到屏东车楼坐火车啦，就想讲我有一个朋友当做牧师，遮来因兜嘛坐一下，所以就去阮兜啦。去阮兜找我爸爸就甲讲咧，讲菲比啊，来咧，我有话要甲你讲。我迄阵困伫迄个房间遐甲客厅敢若一间房仔隔尔。我想讲，阮爸爸毋知咧甲我即个女朋友甲饲菲比讲啥物代志呢？我就注意咧甲听咧。阮爸爸就甲菲比啊讲，菲比啊，你后摆若嫁着阮道雄你足有福气的呢。我惊一下，我阮兜也无地位，也无钱，也无名声。阮爸爸才会甲讲安尼，是安怎嫁着我才有福气？讲菲比啊，你若嫁着我道雄逐礼拜拢会当听着上帝的声，上帝的教示拢听会着。我是讲阮牧师娘在听有落去无？大概有啦伊逐礼拜拢爱对阮伫下骹一下听我讲课啊。若无嘛是别个牧师来嘛，听别个牧师讲课啊。所以逐礼拜拢有通听着上帝的话呢。伊讲这就是你最大福气啦。你若嫁着阮道雄，你就是当嫁着安尼啦。我牧师娘总变做道理精呢，最好听道理呢。即摆伊教会看着啥物牧师要教，题目甲圣经在，就知讲毋知要讲啥，我拢知影。讲了好也歹伊就会知影讲这个人今仔日对即点讲了好，对即点讲了无介好，是讲足够听道理的啦。确实有影呢，感谢主会当伫上帝殿，而且来服侍，来亲近上帝，迄是最大福气呢。我相信咱拢是理解的人
咱对李家书吼足熟的吼，有一个六经八赞吼，咱拢会晓讲袂啊。咱的周报顶头拢写伫第一面吼，讲怎啊人啊，上帝爱你什么啊？哦，行公义吼，顺顺灵敏，过来谦卑甲接上帝三角行。哦，即只讲爱谦卑呢，谦卑来服侍主呢。圣经的内面介绍人介谦卑呢。我要讲的头一个就是吼，行洗礼约翰啊，行洗礼约翰吼，伊嘛是耶稣的亲戚呢。爱比耶稣较早出世哦，偌早以前出世，早耶稣偌久，啊半年啦，半年哦。啊，伊出世嘛介奇怪呢，伊的老爸本来是迄个嘛是一个迄个先知吼，啊结果咧要入去圣殿以前吼，会晓讲话，教一个圣殿出来，煞袂晓讲话啦。啊，为什么呢？上帝甲讲吼，伊的太太要生一个婴仔，讲啊，敢有迄个可能？唔相信啦，啊，结果咧，天神甲讲安尼吼，你的马狗，怎吼袂讲话啦？啊，到伫迄个约翰出世的时阵，因亲人朋友拢要甲复名，啊，逐个人拢复介济名，啊，干那因太太讲吼，啊，甲复做约翰啊，啊，到尾咧，问伊先生讲啥物名？到尾即个先知嘛，到尾从随便来写，到尾写出来讲嘛是约翰。啊，写了后咧，伊存在伊就开啦。所以约翰出世的时候，伊是做耶稣的啥物货啊？先锋吼，开路先锋呢。所以约翰来嘛是传道理呢，讲吼天国本啊，逐个人拢爱反悔真多哦。果头已经挂伫树头啊，若无结果子个拢要甲撮起来，迄落火烧哦。啊，所以叫人拢爱悔改真多啊。所以有真侪只迄个税吏嘛来讲，我要安怎样做？约翰甲讲哦，应该纳的以外吼，你毋通佫加人抽啊！哦，啊，遮个分离讲，阮是安怎样？讲你哪会分享完，你就做狗仔。啊，看人讲我要安怎样悔改真多啊！讲你若有物件人食，爱分互人食；有衫人穿，爱分互人穿啊！拢袂共苦苦。啊，嘛有约翰的学生，本来拢咧军队医的呢，到尾吼，听着讲耶稣嘛出来咧传道理啊！啊，所以约翰嘛鼓舞伊的学生讲，你说。对耶稣，所以咧，约翰吼真谦卑呢。到尾耶稣嘛来到伊面头前，要对伊来领洗礼。约翰感觉讲，哎哟，啊这是上帝囝呢，我才会当甲伊领洗礼。本来甲旧纸拢袂使哦。耶稣讲吼，咱应该爱尽一切义啦，一切义。所以约翰嘛甲伊领洗礼，领洗礼了，圣神就伫伊的身躯底下发现出来。啊，约翰就用水行洗礼，讲吼，到尾有一个对面我来吼，毋是用水甲你行洗礼，是要用圣神甲你行洗礼。啊，我连咧头伊下大都袂肯定咧，我连头伊下大就袂肯定。到尾约翰嘛讲咧，讲伊的确要吼，我顶啊，吼，要伫遐吼受人尊重啦。啊，我咧，我会安怎？我会衰微咧。所以约翰你心足谦卑呢。伊做工吼，他为上帝叫人传道理，人领洗礼，叫人爱反悔就衰。伊到尾嘛足谦卑吼，拢总尊重耶稣哦。讲伊要兴旺起来，若是我会要渐渐衰微。伊伫遐安尼吼，知影讲伊所做就是一种工课，是一个谦卑服侍的工课尔尔吼。啊，咱看咧，上谦卑的人啥物人？耶稣吼变表，伊本来上帝囝。啊，上帝囝来到世间咧，都爱出世伫王中啊。结果伊毋是啊，伊煞出世伫马条内底，啊，内丢哪都无啊，所以咱困伫马做。哦，哇，啊，因老爸咧，嘛是咧做木工，啊，伊嘛爱跟过人做木工，所以当耶稣出来传道理的时候，因遐拿撒勒人讲，哎哟，啊，耶稣才有官兵啊，讲的道理了，咧有几代伫迄官员对对来啊。逐个人伫遐讨论啊，讨论了，人讲，哎，啊，即个敢毋是约瑟的囝？啊，约瑟的囝都伫咱遮，啊，伊的兄弟姊妹拢伫咱遮，咱拢捌伊啊。所以咧，就看轻耶稣呢，因为咧无相信耶稣是上帝的囝，上帝的囝哪会当亲像安尼遮卑微啊？所以咧，当腓咧在甲拿当遐传道理的时，讲来哦，我已经看见着你西亚哦，你着来相信哦，来看。啊，
迄站的老同业讲一句话哦，讲哪使你敢会出啥物好米？迄是一个小城市尔的，尔定呢，敢袂当出啥物好米？无啥相信啊！耶稣传道理较有几力，逐个人讲，哎哟，伊较有几力啦，伊的几力对对来啊？对上帝来是毋是啊？不当时的人足侪毋是安尼讲的。他遐有能力会当赶鬼啊！要赶鬼，就要有能力的人呢。爱到我都当赶鬼，伊的能力对对来？几王吼？啥物名？白西伯，白西伯。伊赶鬼的能力就是对白西伯来啦。较看紧的，耶稣无要紧啊。耶稣搁拢伫安息日咧，甲医治病呢。伊这犹太人拢足守安息日咧，安息日拢袂使做工课呢。耶稣伫安息日医治足侪人吼。叫迄个38年的迄个倒伫迄个必须代志边仔吼，一个迄个被罪的吼，倒38年啊。讲你遮咧创啥？讲我咧等啊，等水顶当通大仙落去啊。若大仙落去就得着好啊。久咧我都袂啥顶当到我会当落去的时，别个人拢比我较大声啊。所以一年搁一年，一直等38年，拢无法度达到伊的目标，嘛是搁伫遐咧等。耶稣甲讲起来，家你的簿仔转去，伊当着搁落去水底，毋免啊吼。所以咧，这38年伊嘛是伫安息日医好呢。真一人医好了，人就问因遐医好的人老爸讲：哎哟，这个耶稣是在伫安息日咧做这代志。耶稣拢问遐人讲：恁的牛啦，恁的马啦，是啥物个人？伫礼拜日你就挂落迄个水沟啊，得要毒死啊！你敢袂甲记起来？所以礼拜日安息日哦，若做好代志嘛是通呢，或者个病人得着口饱嘛是对呢。所以咧，耶稣嘛是去办着安息日。所以当耶稣讲伊是上帝囝，这犹太人、这法利赛人、这经学士、这石头咧，拢讲迄无可能。迄上帝囝仔拢在办安息日啦，所以咧讲耶稣吼嘛是遐放毒上帝咧。讲你是上帝囝，你放毒，所以耶稣来到世间吼，介谦卑咧做这一切工全拢应互人，结果咧嘛是拢互人来批评啊。伫遐做工做甲无眠无日咧，伊厝里人咧讲，哎哟，哪会无食饭啊？无休困啊？耶稣咧是毋是精神失常啊？是毋是安尼？伊厝里的人是毋是安尼认定？嘛是呢，耶稣精神失常啊！做工做甲无食无困，所以就出来想要甲掠，要甲绑的。耶稣就是安尼啊，谦卑做上帝，圣工暗晡咧，拢互人介济反对啦、侮辱啦，到尾耶稣嘛是呢，要死以前最后一暗，就去收迄个最后的晚餐收了咧，伊搁喷水甲送洗骹，学生洗骹呢？做老师在咧甲学生洗骹，敢有人安尼？以前敢有人安尼？无啊！哪会即个老师是安尼？咧甲学生洗骹，这哪会当做啥物老师？耶稣咧甲学生洗骹，洗咧，搁摕布仔甲拭落干。这学生逐个拢惊着敢若有一个人有反应啦。啥物人有反应？彼得洗到彼得的时，彼得讲：哎哟，毋通哦！你才会使甲我洗骹。耶稣安怎教伊？讲你若无互我洗，你就甲我无啥物干涉。彼得讲：安尼哦，无规身躯拢甲我洗好啦。耶稣讲：免啦，洗骹就清气啊啦。耶稣做下老师，搁咧甲学生洗骹。耶稣来到世间就是谦卑服侍啦，谦卑服侍上帝。所以耶稣一生就是安尼呢。所以咱咧圣经写讲上帝互伊高举极权呢。我既然真做人，搁有人的样相，爱着谦卑屈下家己，拢互人也有侮辱，到尾嘛较害，甲学，若拢定定无要紧好学啊。过伊3项代志有人过耶稣的死的理，过3项，啥物3项咱知无？讲伊扰乱百姓啦，讲伊禁人纳税互该撒人，
讲伊吼，伊家己是上帝的囝啦，这放毒啦，所以咧，耶稣嘛点点咧，过伊3项咧，耶稣2项拢点点哦。甲人过伊讲你是上帝的囝，耶稣安怎伊？你讲就是，你讲就是，耶稣无法对哦，伊是上帝的囝，伊来到世间，伊拢无犯啥物罪啊。毋过咧，既然煞人判死刑啊，耶稣嘛点点，所以咱亲像哦，伊要受你侵害哦，拢无出声，耶稣嘛拢点点往开，真正有害死诶，好佳哉咧，是死就煞3日就搁活起来，活起来掌管天顶所有诶权柄，讲世间哦，所有诶骹头母哦，拢会跪拜，所有诶罪拢会称呼耶稣基督做主，为什么会安尼？因为耶稣伊本身就是谦卑顺服诶一个模范啦，吼。咱伫圣经内底看到真侪即个先知伟人，拢是安尼真谦卑咧服侍主。我讲一个较现代吼，就是迄李总统诶，嘛较谦卑咧。我较早伫大家教会时吼，因2007年吼，以前就甲我讲伊是即要刷来大家教会，刷来了，我就甲关心啦，买圣经圣经。互伊啦，看因啦，第一礼拜吼，拢伫遐无咱基督教的信息，就买信息互伊吼。所以咧，伊若要来礼拜吼，拢会当拜六吼，就叫伊侍伊讲，你先去教会摕周道，摕周道要创啥？伊拜六先摕周道要创啊？先看明仔载要啉啥物诗哦，伊就学法样念的哦，看要读啥物款的圣经哦，伊就先读哦，过来咧。体验文要读过一篇，伊嘛先读咧。所以咧，伊拢介谦卑咧，先摕周道，就换准备。所以礼拜日来吼，我看你做礼拜吼，这读体验文嘛介大声咧，吟诗嘛拢介好势啊。伊咧，拢较爱较。